莱尼的时期到了，钟摆召唤海龙戴达罗斯直接登场，来全部送墓。下去。第三届艾菲卡杯 DL 大赛要来啦，在1月15号的晚上8点准时开打。这一次邀请到帅狗来当赛评，在当天我们也会抽1000元的奖金给各位，详情请点下方留言置顶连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庆，今天要来解手丢光你的牌的牌组啦。那今天要玩的这一套，应该有一些人有看过，这一套卡组是日本的 YT 叫做 RYU 实况，他所玩的一套牌哦。那我是这几天才看到这一套，我就觉得说，这一张新卡钟摆互换，我们居然还没用过。但是之前在介绍新卡的时候，我就说这一张钟摆互换感觉超强哦，但为什么现在还是这么少人用呢？因为它只可以抓这个魔术师的钟摆怪兽，所以这两张嘛，对不对？龙脉的魔术师还有龙血的魔术师，刚好一根八颗度，一个低颗度跟高颗度，就很容易可以来钟摆哦。但是这两只现在好像很少人在用，大家钟摆应该都是用异色眼或是什么小马啊其他的卡片哦。那这一张钟摆换今天我们终于要来使用了，它可以舍弃一张手牌直接检索我们的刻度一跟八，有没有？那就可以直接来摆出我们的海龙。那因为原本就技能有场地，所以我们手牌如果还有海龙神的话，就可以直接叫出来先攻，把对方的手牌全部丢光光哦。那我们本来就有场地了嘛，所以不用带场地哦。好，那就会把双方的手牌还有场上的卡片全部送入墓地。那就有机会可以直接赢了。那么这一套也放了大家耳熟能详的蓝教精，这一张应该是老玩家才知道哦。以前这一张刚出的时候，阿庆给他乱取名字哦。这个很多观众应该知道。那沉塞精呢，他可以叫出来之后，我们可以抓浅海奇袭。那浅海奇袭大家都知道嘛，就是很强的一张卡片，而且打开之后这一张也不怕被破坏哦。而且呢还可以除外我方的水属性来躲卡片啊之类的。那等级5以上的水属性怪兽跟对方进行战斗伤害步骤可以直接破坏，所以这个沉塞金啊什么海龙之类的基本上搭配浅海奇袭就无敌了，大概是这样。那还塞了一张海的卡片这个应该只是为了触发我们海龙的效果，再把海送入墓地，然后再丢牌或是炸场哦。OK， 那牌组介绍到这边，然后额外的部分你们大家稍微看一下，我们直接开打吧 ，Go。OK， 来到第一场，孔雀舞是神音吗？哎呦，只差一张牌，只差一张牌，我们就可以来摆一波了。好。我靠，这个切斯迪签名对我来说有点麻烦，因为我们不管是用海龙神还是海龙把它送到墓地，它还可以抓三张，靠，那就有点麻烦。那我要想办法一回杀神与女郎 SC， OK， 盖一张，哇哦，感觉有点刺激哦。浅海奇袭可以来发动钟摆呼唤，直接丢一张，好，检索两张魔术师，我们直接给他钟摆摆起来好不好？来，龙血魔术师 ，OK， 龙脉的魔术师。先叫海龙清场一波。等一下，我们可以
破坏一只怪兽，哎，好爽哦！哎，好像可以耶。嗯，直接来把后台先炸掉吧。OK， 月之书，好，钟摆召唤。海龙直接给他叫出来，我们这边也不用开啦，直接撞死他，有没有？这样就稳了。好，来，我们这边发动前海奇袭，要先开哦，因为如果被气旋再开的话就来不及了，就直接被破坏了。好，这时候他要气旋了，看他炸哪一张，应该炸我科左右科度吧，或是场地哦，场地我也不怕。哎，炸我前海奇袭，哈，他是连锁炸，靠，他是连锁炸，哇操，这么凶哦，哇，摆不起来了，结束。哇，我刚刚如果哇靠腰嘞，哎，蓝教精来了，直接钟摆召唤，碎啦，我的蓝教精登场。好，战斗，这一只不怕被指定哦，超爽的，有没有吓到了吧？我就不信你打得赢我，直接蓝教精打爆，打爆神音 T1， 有没有？呵呵呵，太神啦！好，这边还可以中摆，算了，直接打吧，应该没东西吧？哦，因果切断，哎，那我不怕，我不怕，哎，我不怕指定无效并破坏，下去，哈哈。太神了，虽然说没有把对方的手牌丢光，但还是成功的胜利。我们来打下一场吧。 OK， 来到第二场。好，来给我一个完美骑手，有没有？完美骑手根本不是先攻啊，我只要被断招我就 GG 了。我是完美骑手，哎，但我不能被断招，哎，靠，我觉得我会被断啊，他直接炸不就好了？我觉得我会直接被炸，哎，靠腰哦。但是我们有龙脉，这个龙血啦，我们用龙血的魔术师去丢龙脉，可以炸一张后台，这样的话就还有机会了。好。因为龙脉跟龙血，一个是炸那个表侧怪兽，一个是炸后台哦，所以只要他只有一张后台的话，我们应该就有机会了。哎，又龙之镜哦，是怎样？再龙一波，两只盖亚，好凶哦，两只盖亚，哎，好。钟摆呼唤，直接来龙血加龙脉，来，我们发动之后不会被效果给破坏，这样就不怕被他炸了。来，龙血魔术师，来龙脉魔术师，但我摆出来就被炸了，怎么这么靠腰啊，对不对？然后摆出来然后就被破坏了啊，哎，不会被笑破，可以，可以吧？哈哈哈哈，笑死！是哟，来，我们这个炸后台，发动效果下去。什么后台？圣杯可以。好，来，你的时期到了，钟摆召唤海龙戴达罗斯。直接登场，来，全部送木，哈哈，
下去，太神啦 ！Ben， 一张牌你怎么赢我？太神啦！我们来打最后一场吧。OK， 来到最后一场。好。哎呦，少两张牌。我的海龙呢？怎么是两只蓝教精？这两只给它叫出来，一次摆两只，好像也蛮爽的。好，这个，哎呀，孤高除兽，哎，是雷龙啊，起手超级好，哎，靠，他起手超好的，抓一张跳一张。哇靠，他这个哇，这个起手可以叫超亮，六阶超亮。哇，好久不见的这个 combo， 因为自从孤高除兽被砍被限之后，起手就很难拿到了。哇，他直接一个这么爽哦，这么顺哦。哇靠，直接超亮了吧。哇哦，爆标，爆标应该还行吧，我一次摆两只蓝教精，怎么和我斗，对不对？来，中百科度，中百科度，直接中百召唤两只，两只登场，来，再来，好，开效果，再开。如果你无效其中一个，我还有另外一个，有种你就无效。我两个效果啊，哈哈，他应该不会开吧？他一个无效，哎，另外一个一样，浅海奇奇给他盖起来，哎，白痴哦，开的这么爽，开太爽了吧？还有哎，还有哎。他太急了吧。好、啊、我们这边还可以再超亮，但我觉得没有必要，直接打了。 OK， 再见 Bam。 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靠浅海奇袭哦，开关先给他打开吧。浅海奇袭很怕说打开的时候就被炸哦，这样会来不及除外我们怪兽，就还没有打开之前要被炸，所以我们要先打开哦，然后开关就要给它打开一下。好，浅海奇袭搭配我们五星以上水属性，你打过来直接自爆好不好？接下来就等待抽到海龙了，丢爆你全家，哈哈哈，太神啦！OK， 好，结束。エンド。さあ、攻めてこい。よし、俺の。哎，对了，海龙来了！海龙来了！哎呦，海龙来了！哎，等下我看一下，我看一下。海龙来了、欸，但我好像我不确定我能不能一回杀哎、欸，我要怎么一回杀啊？因为这只有2900哎、欸，靠腰、喔，好想要把他牌丢光光哦、喔，呵呵，靠腰，那摆一只就好了，我们摆一只就好了。中百召唤，来，好，发动浅海奇袭，浅海奇袭开了，哎、欸，我们怪兽还是会被炸、欸，哎，好呀，
那来捅屁眼好了。我看一下哦，还是用这个，除外的话会触发效果，怎么那么烦啊，打雷龙也太烦了吧，呵呵，算了啦，直接打啦，反正笑破嘛，对不对？モンスターで攻撃じゃい。連続トラップ。来Ben，抓一张。甘いぞ。哎，好想要叫海龙神哦，把他牌丢光光哦，但我叫了我又没办法一回杀。好，还有吗？直接攻击 ，Ben， 来最后一集。金刚杵是什么？有点忘记它的效果。又粒子小球，这个是特招出来。哎呦！モンスター効果発動。好，结束吧。この程度で、おごるの。俺の。哇哦。ドロー。那我等一下可以叫海龙神了吧？把他东西丢光光。ミルガイ、モンスターを。哎呦，上吉龙啊！モンスター効果発動。我一定要躲这个，我一定要把海龙躲掉，这样才不怕被炸。这好像是非指定破坏哦，所以沉塞金被炸就没有办法无效，要指定才可以哦。好，不会吧？不会吧？哦，两只哦，那还好。但它还可以超量哎，超量叫的那一只好像也是非指定炸。这么强哦！来，我们有前海七夕，他打得过来吗？啊，九柱神！非指定炸，我好像 GG 了。早知道把他手牌丢光，我在那边想能不能一回杀。为什么要炸后台？不会被破坏啊？那我有机会了。那我有机会，我有机会了。为什么要炸后台啊？我刚刚已经开效果了。你直接把我怪兽炸掉就好啦，这不是非指定破坏吗？对手打错了，来，有种你就打打我啊，笨蛋！让我等一下，把这个送入墓地的话，还会再跳一只哦。嗯，很有趣哦。他打错了，笑死！他只要炸我的怪，我应该就输了。你看，现在对手在发呆了。OK， 最后我们正义必得伸张，直接获得胜利哦。好，那这一套中买海龙真的是蛮好玩，但其实你要先攻，或者说你起手，你要直接中买海龙，然后把手牌丢光哦，那个凑齐的几率真是太低了。除非各位再放一些什么绿牌的卡片啊。然后让自己很容易就是抽中这些卡，就有机会凑齐这三张哦。但这样实战肯定强度又会再变低嘛，所以今天介绍这套娱乐牌给大家，希望大家会喜欢哦。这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，如果喜欢今天阿七影片，帮点个喜欢并且分享，千万不要忘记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每天晚上六点不订阅发布影片过千分，那我们就明天见，记得哦。